哈喽，姐妹们，今天来分装一下山姆大份食材：瑞士卷、绿豆糕，还有牛肉烧饼。先拿出来2块，放在冷藏，这2天就吃掉。把瑞士卷一个一个分开，拿保鲜膜包起来。吃的时候放冷藏或者常温解冻就可以，味道和新鲜的也差不多。拿保鲜膜包着也不用特别做标记，直接一眼就能看到是什么东西。我相信这爱情的定义，季节会发生也不一定，风温柔的气息，也许飘来好消息。再来分装绿豆糕，这个好大一份，正常保质期只有3天，根本吃不完，分装冷冻起来，一样用保鲜膜包裹起来，放冷冻就可以，吃的时候解冻就行。我想我会开始想念你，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，我怀疑这际遇只是个恶作剧。我想我已慢慢喜欢你，因为我拥有爱情的勇气，我任性投入你给的恶作剧，你给的恶作剧。再来分装一下牛肉烧饼，我看人们网上推荐这个，说很好吃。一样保鲜膜包住冷冻，吃的时候不用解冻，直接空气炸锅180度5分钟就可以，和新鲜的一样好吃。我找不到很好的原因去阻挡这一切的情谊，这感觉太奇异，我抱歉不能说明。我相信这爱情的定义，奇迹会发生。搞定了，保鲜盒里面是近1-2天要吃的，放冷藏，其余的都放冷冻，摆整齐。然后那个现在是拿那个小绿豆糕发果子弄的，对对对。这个绿豆糕很大吧，哎呀，这好痒啊！我不吃这个不能变形。好嘞，再吃吗？啊，你再去拿那个瑞士卷那个，那个蛋糕卷，瑞士卷。再去那个瑞士卷。结束，拜拜了，姐妹们。那么下次再见了。